这里就是大名鼎鼎的考山路路口。现在晚上人很多，这里的靓妹随处可见了。三免一啤酒。
去另外一条街看一下。今天那么多虫子，晚上。这么多虫子，会不会要下大雨了？天气很闷。
这边是那个寺庙。魔宫。女娲宫。女娲宫。直接延伸到那边，我就不想去了，往这边走。这条街上大麻店好多，或者大麻。都是大马店，老黑脚在哪？老黑脚
但是他们有的。现在还太早了一点，到晚上七点多。那到了晚上九点多钟的话，人更多了。但是现在人也算多了，基本上坐的地方都有七成以上的是满的。这边现在也玩了十多天了，因为明天就要去芭提雅了，所以今天晚上来拍一下。之前在这里每天玩我都懒得拍。那边还有一条街，我就不拍了，拍到这里了今天。